大家好，欢迎收听台湾俗谚。今仔日要甲大家介绍的俗谚是顺风扫倒墙。伊的意思是讲，顺风势甲墙扫互倒，嘛会当摕来形容顺迄个势要甲政敌也是政府扫互倒。就像即两冬的武汉肺炎，国民党一直吵讲政府做了无好，听讲喙暗的政策无人性，听吵预防车的量买无够，也是某一个厂牌无买，就是想要利用疫情来打击政府。咱就会使讲国民党想要顺风扫倒墙，不过咱无互因达成目的，真好。以上，感谢收听。